容。待会儿呢，由王源来喊开始，然后王源随意的喊停，停在哪个内容上，我们就请这位粉丝跟王源来互动哈。好，来欢迎这位。没关系啊，我们大家3位都代表着台下的每一位，这就是王源跟汤圆之间的互动啊，我们大家都投入进来就好了。来，我们先从这位开始好不好？这位怎么称呼？我叫蝶姬。哦，蝶姬，你今天激动吗？很激动。激动，口罩要不要摘下来，让王源看看你的真面目？你看那2位都已经把真面目示王源了，对，多美哈！来，不要害羞哈，来，掌声鼓励一下。我们请大屏幕准备一下第一个互动，王源你来喊开始，我们就开始滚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开始。哎，不能看，你不能看啊！好，他开始动，继续动，停，好。奖励是获得神宠嘟嘟的签名照1张。神宠。哎，等一下，这个是嘟嘟签名的吗？这是我签的。是你签的，你带嘟嘟签的，对不对？但是照片上面有。3张吗？给他1张，对，给他1张。那2张我们先留着，好不好？先留着啊。来，有没有什么话要对我们的小寿星说的？祝他生日快乐。你为什么不敢看着他？怕死在这个台上是吧？被电晕了。好了，就谢谢这位朋友哈。来，边上休息一下哈。我们来中间这位，大屏幕滚动起来。好，开始。停。这么快？好，这个从3个发箍中选1个为他戴上。哎，等一下，我们先给观众看一下这3个发箍。这个比较的朴素，有点像奶奶戴的。这个比较的少女，这个比较的贵妇，对不对？好了，王源，你觉得她的气质比较适合哪一款？给她戴上。少女哈，因为她的这个相机就很少女。啊，你是阿姨粉哈，阿姨，今天你恭喜重返15岁。来，好了，来鼓励一下。阿姨，哎，源哥，这个可以送给他吗？可以啊。送给你了，这个好不好？拿回去，然后每天带着，睡觉、出门、吃饭都带着，好不好？恭喜！来，这位到中间来，我们换一下位置哈。来，最后一个福利哈，大屏幕滚动起来，哎，你在这边来。停。哇，这个好。这个福利叫做为他做卖萌5连拍，你要为他做。是我们一起拍吗？那就一起拍。啊，一起拍好不好？一起卖萌，好不好？来，麦克风给我。来，这位，请问一下，你有多久没卖过萌了？10年吧。10年，今年贵庚？20。好了，大半生都没有卖过萌的人，今天要跟我们最萌的源哥来一起卖萌哈，5连拍，来我来 Q 5、4、3、2、1，然后每个动作不一样，好不好？卖萌的。好的，欢迎大家直接可以现场就拍下来哈。来，准备好了吗？想好了啊？来，第一个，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。哇，掌声鼓励一下。这位你不要害羞，不要紧张，没关系的，他们拍下来都会把你裁掉的，你放心啊。哎，源哥，你感觉怎么样？跟粉丝一起卖萌？没有，本来今年15岁，我是不想再走卖萌路线，想走一点比较 man 一点，然后比较酷一点的路线。但是为了粉丝还是要卖萌的。为了粉丝福利什么都可以。对。这样我们给源哥3个 man 的机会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都退下。来，我们摆3个特别帅的那种 man 的那种照片啊。来，第一个，哇，你们要尖叫再大一点，好不好？第2个，第3个，哇，太可爱了！来，掌声鼓励一下，谢谢3位。